在这里搭接驳车来回200块到忘忧森林，等一下就可以搭车了。我就我一个人，所以要再等人。里面有2个了，总共3位，可能还要再等1位，就可以上车了。这里真的很陡，真的很陡。上湾搁高搁爬坡，哦，我们在这里下车，等一下自己就爬上去，自己往这边走。就这接驳车只能到这里而已。就往这边走。来，往这边走，你就往这边走。有点滑，要小心。应该不会了。家己会滑。不是足久啊，很久了呢。你看，这块经历，你像个经历一个哈。路啦，路你行。对，这很有福。对。哇。哦，到啦吼。哦。哦，还几分钟尔个。哦，看到了。啊，这里忘忧森林。啊，走了要30分钟。啊，接驳车到这里30分钟。唉。换一个姿势看看。来，1、2、3。好，我这边刚好都晒太阳，晒到太阳，漂亮。这里有的小径，杂草都很多，可是有路径好可以走，但是不知道去哪里，我也不敢走。这要人带，不知道这跑到哪里去。哦。这里的路都不好走，都是树根，所以来这里走路要小心一点，怕被树根绊倒，所以要小心走。哦，人越来越多了。现在时间是
9点吧，人比较多了。天很蓝。今天天气不错。现在人越来越多了，比较多人了。这里走路要小心，这里都是树根，而且湿湿滑滑的，走路小心一点。而且都是树根，所以走路小心一点，不要被树根绊倒。不错，这里不错，就是缺少一个坐的位置。这棵好像是神木，这个可能是神木。我们是从这里下来的。等一下，我们就走到我们接驳车停车的位置，我们就在那边等。就在前面。然后等一下就打电话给他，然后就叫接驳车来接。改天来就自己爬山，因为第一次来不知道路，所以很近，所以就用走的，也有算是运动，空气这边也好。要改天用走的，到了这里就是接驳车的地方。然后刚才是停在这里，再打电话给他，在这边等。这一条路不知道是往哪里的，有很多爬山的人，他们都在这里看一看，然后又走别的路，山路进去，好像说要到山林溪，不知道也有什么山的他们真的都常爬山的人。真的路都很熟，我们就下车了。我们要回到原来这个地方。等一下，我要开车到另外一个景点去。不错，就这个地方。好，我车子停在这边，我等一下就到别的地方、别的景点去。